那么这场比赛，邱建良终结了 Kim 在中国的不败。他是令中国拳坛闻风丧胆的泰拳五虎当中的一员，他出手残暴，心狠手辣，如同刀刃般锋利的扫砍，能将对手的小腿当场劈断，毫不讲道理的抗击打能力更是堪比少林金钟罩铁布衫。他就是肯姆，多年来征战中国拳坛，至今为止未尝过失败的滋味，曾击败过顾辉、王鹏飞、胡亚飞、铁英华等一众中国名将。信心满满的以为在中国已经没有对手，但邱建良的横空出世着实让肯姆栽了个大跟头。说起邱建良，相信观众朋友们肯定不陌生，他是中国羽量级别最出色的拳手，没有之一。看他的比赛，你总能欣赏到神龙摆尾、暴力 KO 对手的精彩场面。极高的拳商，再配合上完美的拳腿组合，让他的每一场比赛都赏心悦目，百看不厌。这一次，邱建良在赛前已经立下了誓言，必须要终结肯姆在华的不败战绩。双方这一场中泰之间最高水平的较量马上开始，坦克邱建良对战五虎上将之一的肯姆。看点多多，其实肯姆也背负了要为自己兄弟复仇的这个责任。这要说到2014年的马克思·莫伊泰了，那个时候呢，这个肯姆、塞克东两个人是领衔出战，当时是邱建良干掉了塞克东。那么，其实从那个时候，肯姆就一直希望能跟邱建良有一场对攻。是这场比赛呢，是来的稍微比往年晚了一些啊。是。那么本场比赛呢，邱建良目前像我们这个万明阳的 CEO， 我们的这个勇士系列赛的赛事总监郭振东先生所说的是两个排行，一个 Press Combat 目前是给到邱建良是世界第3，那 Liver Kick 给到了第2。其实这个都不重要，邱建良马上要挑战目前的公认第1康菲尔泰斯，这个听起来非常期待的一场比赛。是的，这场比赛观众朋友们，双方的气氛的确是有点紧张。我们看这个肯姆呢，他不动如山冷静的像一个杀手，而邱建良则非常的灵活。就目前来看，邱建良在拳法这一块的确是水平要高于对手，但是在膝法、抗击打的硬度上来讲呢，还不好说。要知道，邱建良的外号是坦克，硬度这一块我们也不弱。没错。作为 Kim， 我们看到这个 Kim 的技巧呢，一直都是这种出世无华的这种技巧，但是非常的有效率。他曾经赢过花招前王单猜 ，PK 过我们肖沙狗，而且这样还胜到在我们的荣耀比赛中呢胜了小虎，还赢过这个季亚飞啊。那么邱建良呢，也是用了4年的时间，是吧？其实在短片当中也说到了3次的机会都没有。这场比赛，邱建良的战术准备可以说是非常的充分肯姆引以为傲，摧筋断骨的扫砍、扫踢你看，哇，非常灵活，甚至等着对手踢完之后再进行反击。哇，这个邱建良实在是太厉害了。好，在我们的比赛中呢，一位双手的刚刚我们话音刚落，邱建良就一记神龙摆尾干趴了肯姆。对方的表情很痛苦，邱建良很兴奋，因为裁判宣布比赛结束。这场比赛非常的不容易，肯姆在华的不败战绩被邱建良打破。而且这一脚的话非常的厉害是转身的神龙摆尾爆杆，直插对手的肋骨。与肯姆的比赛刚刚结束，同样身为泰拳五虎之一的苏萨控立马找到了邱建良，表示要捍卫泰拳五虎的尊严。我们通俗点来讲，他呢就是来复仇的，没错找上门来仇家找上门来了。好，非常好辨认，皮肤白皙的是邱建良，而黑色拳套皮肤黝黑的便是苏萨控。对方我们看吊儿郎当的非常的放松，因为在赛前他也并没有把边打拳边提裤，先擦鼻涕再提裤，这就是泰拳选手的一个习惯，但在我的眼里这也是一个漏洞不止苏萨控喜欢提裤子，可以说几乎99%以上的泰国泰拳选手都喜欢提裤子。多人都想挑战邱建良，以提高自己在国际上的排名这场比赛呢，对我们来说呢，应该也有着很多的期待也是中国目前泰拳风格最有活力，漂亮！哇！
看来这传闻中的泰拳五虎都是纸老虎啊！纵使老虎再凶狠啊，在铜皮铁骨的坦克面前啊，那还是不好使的。打击精准有效。邱建良是一个很擅长思辨的选手，又要进入内围了。我们看，后直前摆，对方扫一个，邱建良打破上钩，平钩，顶气。邱建良还要进中近距离，是进入到上钩距离的白刃战，接腿上钩平钩，漂亮，踢一下腿。平钩，我觉得要在这样的对攻下，泰拳手是不太擅长的。如果没有连吸的情况下，完全的是遏制住了对手，这贴近距离，跳膝，漂亮。对方的后手拳也跟着打虎，拉踹，打虎控一下，平钩，要发力了，转身的边拳，转身边拳漂亮。哇，这个真是行云流水啊！这个打法，教科书式的打法，很漂亮。如果说上一个对手肯姆是五虎当中的虎爪，那这个苏萨控的水平，在我看来，那就是老虎的脚趾盖啊，可能连脚趾盖都不如，就像脚趾盖里的泥一样。但当然，他也有一个特点，那就是看起来摇摇晃晃啊，弱不禁风，但也很抗打，韧劲很强，不像肯姆啊被一脚 KO 了。我们看苏萨控现在还是很坚挺，双手护头。哦，双方互换腿法。都是神龙摆尾，有办法去适应或者是预判，而且我觉得是专门针对了泰拳的这种屈臂防守，对，是从你屈臂的这个空间里钻进去的拳法，这属于扼住了对手的这个脉门的这样一个位置，是让你非常的难受。其实他本人是这个泰拳出身的选手，对，他也是中国这个泰拳，中国式泰拳的这种前面的探索者。我们看他也找到了一套这个针对这个泰式泰拳的一套方式。对，邱建良在第一回合当中这个打法呢，可以让很多的这个选手在对阵泰国选手的时候拿来作为借鉴的方式。我们看直接进入近距离，然后用无限的拳法进行进攻。第一回合邱建良就拿到了一个8秒。对，刚才在第一回合当中的这个飞膝啊，特别的精彩。好，双方的比赛已经来到第2个回合，我们看苏萨控有点着急了，不断的前顶。这明显是想和邱建良拼了，但你真的能拼过邱建良吗？连续打斧上钩，哇，非常的漂亮，打的可以说是又准又狠啊，见缝插针。纵使苏萨控的防守非常的缜密啊，看起来好像是没什么漏洞，但在邱建良的眼里边全都是破绽，这就是真正的高手。邱建良出来了，哦。挂踢啊，动作非常的舒展。这个我一直找不到这个技法的这个相应的形容词。对，我觉得挂踢、羚羊挂脚真的是这样的一个动作。后直，前刺后摆。哦，这个是在对方倒下的瞬间攻击的啊。对。这个啊，要求运动员在场上必须有清晰的头脑和急速的判断。上钩！刚才如果不是抱在一起，对方就有可能倒地了。在这个放松的同时，也要保持警惕。哦，对方上钩也做到了，后直打到了。漂亮！转身的后摆，站不起来了。好，泰拳五虎上将又被邱建良解决一个，2场比赛神龙摆尾，踢飞2头老虎，这就是坦克邱建良。让我们再次恭喜邱建良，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该高调的时候就高调，该出手的时候就出手，我不会给他任何的机会。在踢进中间，好了，接住了。连续18次一回合 KO 是副高峰。对方可不是什么小鱼小虾啊，他的战绩太恐怖了。好，对方的报价打得很高，傅高峰你很聪明，那我就不打你的头了，打你的肚子。很多人拿傅高峰啊和死神方便作为比较啊，说傅高峰拿了80公斤级别6次全国散打冠军啊，比死神方便厉害。有人说了，那说方便的50多连胜啊，60连胜，那肯定比傅高峰更强。观众朋友们啊，愚者比较，智者欣赏，我们欣赏就行了啊。2位都是为国争光的好手，也是各有千秋，打法也是完全不同。抓机会的能力比较突出，是。
那这次傅高峰备战呢，在北京就找了2个泰国人来帮他一起来准备这场比赛。但是呢，泰国人的节奏啊是没有稍微慢一些，对，没有这个达瑞尔这么快，而且他身材也没那么高。是，我就要看这个傅高峰怎么去适应了。而且傅高峰过了这一关之后啊，后面罗根还在等他。好，不错，有中球，哇，有机会哦！哎，这个达瑞尔顶下来了。虽然说达瑞尔的确是顶下来了，但刚刚这一波呢，的确看得出来傅高峰的打法非常狂野，而达瑞尔在傅高峰的面前啊，也的确只有招架之功，没有还手的余地呀。好，我们看傅高峰还有一些女粉丝啊来观赛，可见名气还是很高的。那这个达瑞尔外称 KO 专家，其实他正反架可以互换，所以进攻路线其实不好掌握。还有他突如其来的跳膝，这是傅高峰要特别小心的。哇，这一下子 KO 非常实在。这位荷兰悍将达瑞尔到现在还没起来，已经趴在了地板上，没错，睡着了。好，接下来是傅高峰进军到自由搏击武林风的第2场对局，对手是苏亚雷斯。相比上一个荷兰选手来讲呢，这个苏亚雷斯啊，他的身高不高，个头和傅高峰啊差不多，双方的打法风格都是不 KO 不罢休的一个类型。本场比赛，傅高峰也创造了自己个人的最快 KO 记录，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眨眼。解说赛之前，在我身边的是中华英雄王洪祥。大家好，我是王洪祥。好，现在红方是傅高峰，蓝方是苏亚雷斯，比赛已经开始了。双方的力量，这个力量很大。是。我来到了有一个重击啊！哇，这个傅高峰，太厉害了！傅高峰是有重击的，是的，哇！大家可能会说啊，这个看起来吃海参特别管用啊，因为大家都知道那个傅高峰吃了很多海参了。好，刚才重击没抢住，再来一次。一上来啊，这个苏亚雷斯没适应这种节奏，傅高峰重拳太强了。是。哇！直接 KO 了！哇，真是傅高峰的比赛真的是酣畅淋漓，3打6冠王转战到自由搏击，观众朋友们，这简直就是降维打击般的存在啊！精彩回放，我们还是要看一下傅高峰是如何 KO 的。甚至还是在对方这个双手护头防守的时候给打穿了。没错，后手打开防守，前手平勾直接拿下。我们再看一遍，打3，没错，2拳干净利索。好，那么下面第3场傅高峰的比赛，是我个人认为傅高峰的职业生涯打得最爽、最解气，我相信观众朋友们也是最解气的一场。因为这一场比赛，傅高峰啊东渡日本，来到了日本东京上门踢馆打鬼子，没错，打小日本子。而且这次比赛的对手也是颇有渊源，对手名叫高木健太。他曾经来中国和死神方面啊有过交手，只不过当时他被死神方面连续3次击倒，打的是鼻青脸肿、鼻血横飞啊，最后是弃赛投降。因此在赛前，高木健太也是表示啊，这一次他终于迎来了一个可以向中国人啊复仇的好机会。他听说傅高峰的实力啊不弱于死神方面，所以说想趁此机会啊把当年丢掉的脸面找回来。但是没有想到本场比赛丢人丢在了自己家门口。好，现在双方的比赛已经开始，很好辨认，红色拳套傅高峰，蓝色拳套高木健太。我们且先不说双方的技术和水平，光是看身材啊，这个肌肉类型啊，对方可以说是又肥又胖，而傅高峰的浑身都是腱子肉啊。前摆打晃了，后手，哇，这一下直接打趴在地，什么情况？开局才20秒。上一次打死神方面的时候，最起码还坚持到了第3个回合，结果看情况今天啊，恐怕1个回合都有点困难。第2次，观众朋友们，不到1分钟2次读秒，还能打吗？高木健太又站起来了，他还有最后1次机会，3次读秒将直接判输，他还有最后1次机会。傅高峰相当的放松，
堵到角落，后摆前摆，哇，两拳，3-4读秒，裁判直接挥手终止比赛。没错，这就是作风强硬、打法非常刚猛中国散打队长傅高峰的实力。我们再来看一遍精彩回放，看一下傅高峰，哇，这个摆拳啊，高摆组合非常重，可以说每一下的话都是以摧枯拉朽之势啊，完全让对方的没有反抗能力。同时，非常感谢屏幕前的观众朋友们，您能看到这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给我瞄准了打！啊，侧拽腿，啊，有这上回马枪这感觉。啊，踢扫腿，这一下是5秒了。中国腿王踢飞韩国名将，一脚把对手踢进医院，对手连走路都成问题，只能被教练背下擂台，实在太解气。德国9冠王身披9条金腰带，扬言要亲手打死中国选手，拿下第10条金腰带。我现在已经有9条金腰带了，第10条我打算亲手打死一个中国选手来获得。因为中国选手在我的眼里都是不堪一击的病秧子，3拳打死一个绝对不是问题。他是来自于德国的拳坛杀手，出场时永远戴着一副面具，并不是伪装神秘，而他是一个真正的杀手，平均每3场比赛就要打死2个人。他的比赛从来没有判定，只有 KO， 如今已经在国际擂台拿下52连胜以及9条世界金腰带。听说他要打死中国选手来获得第10条金腰带，中国猛将欧阳锋霸气迎战。好，观众朋友注意看，马上要出场的便是我们中国拳坛悍将欧阳锋。我相信经常看金庸小说的观众朋友们啊，对欧阳锋这3个字绝对是不陌生了。但当然，那欧阳锋并不是他的外号，也不是他的化名，而是他的本名。他姓欧阳啊，名锋。好，注意看，头戴斗笠，手拿权杖，正在出场的便是欧阳锋。欧阳锋在国内的话也是非常厉害啊，28战27胜。就在前2个月啊，他在日本的东京啊拿下了一条金腰带。我们注意看后边举的这条腰带，正是他在日本拿下来的，也是继妖刀魏睿以及刘策第3个在日本夺冠的中国选手。好，赛前欧阳锋呢，为了避免和对方啊会发生意外情况，也就是说呢打出命案，所以说早已经签下了免责合同，早已签下了传统的生死状，签字画押，计分高低，也决生死。好，比赛开始，看一下红方选手欧阳锋，蓝方选手德国悍将帕斯卡。观众朋友们，这场比赛太兴奋了，千万不要错过！哇，生死对局，高手对战高手。哦，要小心！哦，这是地板有些滑吧？这2个人的风格是完全不同的啊！对方呢是偏泰式和一些个部队的搏击，而欧阳锋呢是纯粹的散打和自由搏击。这场比赛我们从局面上来看呢，对欧阳锋来讲很不公平啊，压力自然是不小了，因为帕斯卡的身高、臂展还有腿长都很恐怖。漂亮，连续击服。欧阳锋是一个拳商极高，而且打法非常绵密的选手啊，他能黏住你，而且进攻的频率很高啊，和日本的这个顶级选手武尊的风格呢稍微啊有那么一点点相似之处。欧阳锋的拳法的确是非常绵密。漂亮！哇，抓住对方啊！所有的进攻空档，只要帕斯卡稍微敢一出手，哦呦，稍微一出手，我们的反击立马给上。这场比赛欧阳锋的战术就是打反击。感觉帕斯卡在欧阳锋的面前呢，就像是一个身体不太灵活的老头，
每一个部件好像都生锈了。而欧阳锋我们看，哇哦，非常绵密，就像雨点一般砸在对方的身上。基本上帕斯卡出1拳，欧阳锋能出3到4拳。好，注意看，漂亮前摆哦。最后1秒钟的时候，明显帕斯卡被打晕了一下。好，第一回合比赛结束，铃声救了对方1条命啊！再给10秒，不用10秒，我觉得5秒，欧阳锋都有机会啊，可以 KO 对手。好，第一回合很明显了，欧阳锋在局面和点数分数上那优势满满。我们来观察一下欧阳锋的刚刚的精彩回放，只要对方稍微一出手，欧阳锋抓到对方的这个空档，速度很快。没有错，这里就是最后1秒，明显是一个后直给对方打晃了。好，接下来准备看一下双方第2回合的精彩表现，观众朋友不要错过。欧阳锋1997年出生，27岁很年轻。我觉得再打个5、6年的确是没问题。这个帕斯卡以前并不是一个拳击手以前是一个职业杀手没有错，你可以雇佣他，然后去刺杀别人。当年他在执行任务的时候，据说是从未失手，但是他听说呢，打拳击赛可以挣得更多他便来打拳了。而且帕斯卡我们可以看到他出手次数呢并不多但每一下都是打对方的命门或者要害。由于欧阳锋现在的反击呢打得太准了，帕斯卡是不敢轻易出手。哎呦，只要敢出手，他的这个空档立马露出来。好，一次读秒，对方帕斯卡并不认可这个判定，但是很明显他被打倒了。双方第2回合还有1分钟的时间。漂亮，轻松摇闪，欧阳锋身材太灵活了，有机会，有机会。哎，怎么不打了呢？哎呦，欧阳锋能感觉到他这样多打一会儿并不想那么轻易的结束比赛。看来今天他是有一些想要调理这个帕斯卡的意思。这场比赛的举办地点是在日本，观众朋友们并不是在国内打，因为像这种生死对抗赛我们国内是不太提倡的好漂亮，前手，后直前摆，后摆，帕斯卡又有些晃，哎呦，总是在这个时候，马上有结束的时候，欧阳锋能抓住一个机会。好，比赛第2回合结束，我觉得今天KO 的概率，观众朋友是很大的，主要欧阳锋想不想去 KO 他了。好，那么接下来准备看一下双方最后1个回合的精彩表现，看一下欧阳锋能不能 KO 这个德国9冠王。忘记提这个事儿了，观众朋友们，对方是9冠王，赛前身披9条世界级金腰带非常的唬人，非常的吓人。左胳膊挂4个，右胳膊挂4个，腰上挂1个，一共9个。这一次他打算要战胜中国选手，拿下第10条然后戴到脑袋上，好漂亮！
欧阳锋这种绵密的进攻呢，的确让对手感到非常的窒息。亚德帕斯卡真的是喘不过气来。如果说帕斯卡是一个职业杀手习惯一击毙命，而欧阳锋更像是一个行刑者，叫人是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很难受。漂亮，再来。注意时间，最后一个回合还有1分半的时间了。我还是希望欧阳锋呢能够 KO 对手。好，这下是推倒，并不是击倒。总感觉欧阳锋现在是故意在拖延时间故意呢在不去 KO 对手他在折磨对手，这个意图太明显了，因为有很多机会，欧阳锋并不是没有把握住，而他不想打，这比杀了对手还要难受啊。好，最后30秒钟。哇，对方已经不行了。哎呦，这怎么自己把自己给摔倒了？如果加赛一局的话，我都生怕对手真被打死。好，比赛终于结束。那这场比赛，观众朋友们可以说是毫无争议一点争议都没有，因为欧阳锋的优势和局面优势太大了，分数上更是不用多说了，一拳又一拳像雨点一样打在对方的身上。好，恭喜欧阳锋获得了比赛的胜利，也是终结了对方的52连胜，同时也让对方的10条金腰带泡汤了。所以说，有的时候人们话不能说太满赛前牛皮不能吹得太响。那么恭喜欧阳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中国选手一出场，全场的老外都惊呆了，各大知名频道、各大媒体都抢着来转播这一场比赛，因为这是第一次有身高2.2米的中国巨人来挑战美国拳坛。曾经在美国篮球界有一个东方巨人姚明打出了名气，让老美知道了中国人一样可以制霸 NBA。如今又来了一位神秘的中国巨人，向美国拳坛发起冲击。我们看视频当中这个身材魁梧的巨人，他就是董建军，身高2.23米，臂展2.19米，绰号泰山。听说董建军的到来，美国的各界名流大咖、世界级拳王都前来观赛，都想亲眼目睹一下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到底有怎样的本领。我们再看视频当中现在的老外，就是董建军本场比赛的对手艾利克斯，身高1.93米，臂展1.95米。这个艾利克斯可谓是信心满满，因为他相当的瞧不起我们中国人，还在公开的场合羞辱我们中国人是瘦弱的猴子。无论长得有多高在他的面前都是不堪一击的东亚病夫。所以说本场比赛他是主动申请来做董建军的对手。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董建军到底有怎样的本领。好，费特比赛开始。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在身形上的差距，这可不是一丁半点董建军高了对方将近30公分。
其实董建军最开始呢，他还真是一个篮球运动员啊，但是后来他发现啊，自己对传统武术啊，对这种搏击啊更感兴趣，所以他便自学了我们中国的传统武术啊，包括散打，包括像韩国的跆拳道，他也学过。美国选手埃里克斯，他嘴巴非常的硬，但身体啊，我们看非常诚实。比赛刚一开始呢，他把这个距离啊把控得很远啊，打得很猥琐，很谨慎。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啊！一个身高2.2米的东方巨人啊，站在任何一个人的面前，我相信，都会被这种气场所吓倒。好漂亮，打晃了，简简单单的一个前手，对方刚刚这个眼神啊，已经有点迷离了。董建军他是居高临下，打得很舒服。好，倒了。但这一下应该是董建军啊把对方给压倒啊，并不是击倒，没有给到读秒。哎，干什么？观众朋友们，他把比赛要打成这个综合格斗吗？他想摔董建军，有点意思。其实我们别看董建军啊长得这么高，但实际上仔细观察他的步伐呀非常灵活。当然了，这要归功于他曾经的篮球训练，因为篮球运动员的脚步和步伐都是非常的花哨啊，跑得也都很快。哦呦，前手倒了，很清晰，这绝对是一个读秒。好，现场裁判也完全没有包庇对方。哇，只是一个前手，观众朋友们，轻轻的那么一点啊，那么一动，对方就倒了。我甚至感觉刚刚董建军啊，可能发力还不到30%啊，还不到30%的力，可见董建军的力气有多么的恐怖。我真的无法想象，如果董建军一会儿啊全力打出一拳，会是怎样的感觉。你看，很轻的啊，轻轻的一拳。而且刚刚这一拳也很快啊，的确是不好防。好，观众朋友们，第2回合已经开始。我们来看一下埃里克斯，美国选手会不会改变战术？能感觉到他是想往里冲，想打内围。哦呦，轻轻一碰，哈哈，轻轻一碰啊，又倒了，什么情况？你要困了你就回家睡觉去啊，这个找老婆孩子睡觉去啊，别在这块打拳了。这个美国选手埃里克斯啊，我严重怀疑他学习过日本的空手道，这拳法来也空空，去也空空啊，打得很凶，就是打不着人。哎，什么情况？我们这个谈笑间啊，他又倒了。你看，把这家伙累得满身都是汗水。漂亮，前手又打晃了，又倒了，又倒了。哦，但这一下裁判没有给到读秒，也算是照顾对方一下。现在美国的埃里克斯啊，他已经是完全失控了啊！他知道自己呢可能在技术上打技术啊绝对打不过了，所以说便背水一战，玩了命的啊，大力摆拳。哎呦，倒了！这一下裁判你还怎么包庇？比赛结束，比赛结束了，观众朋友们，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他今天让我们见识到了他的风采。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精彩回放，看一下董建军这一拳啊到底怎么回事。啊，就是前手啊！这场比赛董建军的后手拳啊，还几乎没打，
And that's the jab. Imagine if you take a right hand from this guy. Yeah, and a couple times he did throw them, he just didn't land them clean. Here's Rosman trying to create. 要身材有身材，要技术有技术。观众朋友们，这简直就是无敌了！有一个我们中国人的骄傲，黄种人的骄傲。好，恭喜董建军，同时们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